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成，我的工具车啊又准备得年检了，打算明天去。现在是下午6点钟，刚下班回来，我现在打算把它那个架子啊拆掉以后，把这个车洗干净，明天去年检。我们这种工具车是每年都要检一次的，不像你们那种量车6年检一次啊。现在趁天还没黑开搞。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